我的名字的人啊，你们好不好？好。世界是如此的小，我们注定无处可逃。当我尝尽人情冷暖，当我决定为了你的理想燃烧，生活的压力与生命的尊严哪一个重要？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不高。寻寻觅觅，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鸟。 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不高。寻寻觅觅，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这样的要求算不算？